大家好，这里是收拾管家。那么很多消费者呢，在购买了吸尘器之后呢，会对吸尘器的保养会产生一个疑惑。那我们今天也在这里聊一聊像吸尘器的清洗以及保养这一些的呢，他们应该去怎么做会比较好一点。那么众所周知啊，像吸尘器的话呢，它们有很多种类。那么像之前比较常见的有一些吸尘器呢，它是采用一个有尘带这样的一个设计。那么如果是有尘带设计的吸尘器呢，那我们只需要定期的去对它的尘带进行一个更换就可以了。其他的那一些呢，不需要我们做太多考虑。当然了，在收纳吸尘器的时候呢，要注意防潮防湿，除此以外没有什么。但是对于现在主要都是一些无尘吸尘器来说呢，那么可能它的一个垃圾倾倒呢，会对很多人来说呢，会更加的比较麻烦一点。对一些吸尘器来说呢，那么它的尘杯是可以拆卸的，那么这也可以拆卸尘杯呢，我们是可以直接拿来去做一些水洗的。但是还有一部分吸尘器呢，那它们的尘杯是没有办法进行拆卸的，那么可能官方会赠送一些配件，那么我们也可以说用自己的一些去网上购买一些工具，去对它的尘杯进行这样的一个清洗。那么像主要都是吸尘器呢，它都会有设计一个滤网。那么我们要注意，有一些滤网呢，它是可以水洗的，水洗完之后呢，也是可以保证正常的使用。但是还有一些吸尘器啊，它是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水洗滤网这样的一个操作的。那么我们可能就是需要去联系官方，去定期购买一个配件来进行更换，从而达到这样的一个吸尘器维护的一个目的。那不管怎么样，像后面这一些无尘吸尘器啊，这一些滴滴答答呢，那么它们同样像有尘带吸尘器一样呢，要注意使用的过程中呢，要防潮防湿，要注意好收纳。然后呢，在充电的时候呢，要注意不要过充，那么电源要及时插拔。那么这样子的话呢，一款吸尘器你用个2-3年，甚至用个3-4年呢，其实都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。当然讲到这里呢，那么对于吸尘器来说呢，它的售后体容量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么对于绝大多数消费者来说呢，如果可以选择那一些敢承诺只换不修的一些品牌呢，那他们的使用体验呢，明显会有更好的一个提升。那么比如说像小狗，比如说像我们的收拾管家吸尘器，我们都是承诺2年只换不修这样的一个售后政策的。那么给消费者呢，也是更好的提供这样的一个使用的便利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啊，到这里也就差不多结束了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吸尘器行业的一些资讯，或者说想要了解我们收拾管家的一些产品的详情，那么可以去各大社交媒体或者百度上面搜索，直接搜"收拾管家"4个字，就会出来很多的相关信息。那么我们下次再见。